使用薄层材料是很多行业至关重要的需求。建筑或智能玻璃显示器、触摸面板以及太阳能电池都含有薄膜。生产这些薄膜层最重要的涂层工艺称为建设沉积。建设沉积是怎样的过程呢？建设沉积是在真空室中进行的。薄层最常见的基材是玻璃。根据应用的不同，建设系统可以具有不同的尺寸。薄膜材料源自纯金属、合金或陶瓷的平面或旋转建设靶材。例如，木靶材可用于生产显示器或薄膜太阳能电池中的导电薄膜。工艺从此处开始，通过真空泵连续不断地将真空室内的空气抽走。真空中的基础压力约为10^-6毫巴，相当于大气压的1/10。连续引入氩气，以实现低压氩气的周围气体环境。圆柱形靶体内部的磁铁阵列产生磁场，靶体内充有冷却水，冷却水会把建设过程中产生的热量散掉，靶体一直在旋转，使靶材料得以均匀利用，在木靶上施加高电压，形成沿磁场集中的等离子体。等离子体由亚原子、带正电的亚离子和自由电子组成。带正电的亚离子是由电子撞击亚原子而不断产生的。建设靶带负电荷，因此亚离子被吸引到它的表面。让我们来看看会发生什么。亚离子与靶碰撞，碰撞导致钼原子从靶的表面射出，经加速飞向玻璃基板。这就是完整的建设过程。在某种程度上，这就像台球游戏，你不觉得吗？喷出的钼原子逐层沉积到建设靶对面的玻璃基板上。我们再回头看看靶材料，任何金属都做不到100%纯净。木靶材中含有多少铁或铬杂质，这一点至关重要。为什么会这样？亚离子无法区分木和杂质，杂质也会被建设并融入薄膜中，谁也不希望这样。杂质会对薄膜性能，例如导电率，产生负面影响。只有高纯度的建设靶材才能保证高质量的薄膜，而攀石正是质量的背书。我们是唯一在供应木靶材时保证其纯度达到 99.97% 的制造商。通常情况下，材料的纯度甚至更高。我们的客户正是依靠这种纯度创造出市场上最好的产品。